乡村兽医修猫修狗的一天，出去挨顿打，我看眼睛肿了。哎呀，这大个出去还干不过人家？你打不过我，从小没出去过。眼睛肿，然后头上都是伤。先给他拿个眼药水就行啊。啊，他用补一针狂犬吗？不知道外面猫有没有用。你就补一针吧。那其他的地方不用管了吗？喂点血管药就行，一天一片啊，你看15天应该差不多了。一共多少钱？疫苗10块，然后眼药水10块20，这个是5片，27块5。怎么了？上回开的药不管事了吗？我应该再开。是怎么？就咳嗽，你上回说他气管葫芦吗？有点咳嗽，然后打喷嚏，没有鼻屎，然后吃了以后开了4天的，他胃白扎了一片，没胃进去了，那可能他吃了3天的。管事了是吧？管事了，没有鼻屎了，但是他还是打喷嚏，就是比那少了。原来他咳嗽不是咳嗽可能持续1分钟，现在都是咳嗽1声，一次都是咳嗽1声2声这样的。那效果挺好的呀。好的，咳嗽好了我就取那个治癣的药了，是吧？行，不长了癣。现在给他喷这里药不行？可以呗。可以，这个上回你不是要求挺大吗？外用的嘛，现在可以拿个外用的喷着。这个咳嗽好了以后，再过来拿点那个口服加外喷，效果特别明显。还有口服的呢。这个皮肤病的这个20，那个管咳嗽的那个2块钱1克，30吗？看他这个眼儿，这一支多长时间1个礼拜了。拿了一瓶这个药，滴了他身上多少钱？看看这差不多。你不是已经滴过这个了吗？这个药呢，我给它加一种药劲的啊，试试看，问题不大。10块。他这个腿有点崴了，2个后腿都很着地。多长时间啊？得有1个礼拜了。吃喝正常是吧？有点不爱吃东西。之前好过一次，就是他之前好过一次又能爬树，但是后来好像又缩了，然后就这样。他这是肿的吧？他是脚弯的吧？没肿。你看他后腿，他还敢使上劲，但是这地方，那也有可能是掉胯子的。那可能脊椎受损了。要见好了就过来接着开药，要不见好呢，不见好就开片，1顿半片，1天2次。多少钱？10块。反复发烧，完了痰咳嗽，完了上炕蹦也蹦不上去，沙发也蹦不上去。我不让吃不让喝呀，他妈水也得搁地上，他不喝，非得端着，有时候喝2口，有时候还不喝，看看了吧，可能咱也给他捣鼓了，肺炎啥的，麻烦了。38度6。哎呀，见好嘛，倒也没浓鼻涕了，应该问题不大啊。好了，就打2针，10块，5块钱1针。那是他这个尿尿的呢？肿。完了，我不给他穿的这个吗？穿这个好像是给他有点露露的吧，我也是包个色的。这是你自己做的？解开我看，手挺巧啊。主要是给他能憋的，他穿不上。现在这发情期，这肿是正常的啊。正常的，你看看，都把他这个腿抬起来，还有又肿完了，好像有一边儿也，他总舔。哎，中，往高高，中，正常吧？正常的。没事儿，中。我爸非得说我给他捂的，说有点流脓了。没事，这正常。非得说流脓了。第几天了？这不得第8、9天了？好像好几天了，反正今天都得换点啥。都是不想给他整，可以呀。可以啊，他舔呀。他是舔都怕。就给他穿上了，做的裤衩不是也挺好的吗？那就给他穿着是吧？没事。他也捂不着，我一天给他换好几回呢。捂不着，那正常啊。有一只公狗，就是它还没10个月呢，它俩是一窝的，它也得从给它舔，没事吧？别让他那个舔了，幸哪天他俩搞上了啊。那都没啥事。它就是吐白水，然后拉稀，就是它会不会是猫瘟呢？你要不放心呢就扯，其实我也有点不放心。那就给它测一个。我的脑袋我再捅他屁股一下啊。
不是啊，不是就 C。不是，就皆大欢喜呗。那他应该是什么？可能稍微有点肠胃炎、肠胃发炎啊。吃药啊？是。哎，他一天2次，1次半片，4块5。